Nexus TV 给大家印象最深的，除去那真实剧集人设当属登场的3位黑暗巨人，他们颜值高的同时实力还强的一批。今天阿紫就为小伙伴们带来关于他们的12件事情，一起来看看吧。第一，名字设计含义，黑暗浮士德，英文名 Dark Force， 其名字出于歌德1768年至1832年创作的诗句《浮士德》，主角浮士德。Nexus TV 里栗子与孤门的相遇，被害沦为人偶后的心理历程，与歌剧主角浮士德的经历如出一辙。而黑暗梅菲斯特 Dark Mephisto 同样源自于诗句浮士德，他的名字原型是蛊惑浮士德堕落走向歧途的恶魔米菲斯托，在希伯来文中寓意着破坏，希腊文中有不爱光明的意思。Nexus TV 里梅菲斯特的行动都充斥着剧组的潜台词致敬，而黑暗扎基 Zagi 最早意思是原案里的细条纸被黑暗吞噬暴走， Zagi 与纸字是首字母颠倒。第二，黑暗领域，浮士德、梅菲斯特、黑暗扎基，为了对应 Nexus 的 Meta 领域，远古都给他们增加了独特的黑暗领域。黑暗领域本质上是针对 Meta 领域的存在，黑暗巨人释放这一招的时候，会用黑暗力量覆盖原本 Beta 领域战场，使其失去原本的效果，还会施展各种 buff。 在黑暗领域内， Nexus 的必杀威力和力量属性会直接减半，而黑暗巨人和异生兽会源源不断的补充能量，攻击和必杀威力都能提升数倍。浮士德的黑暗领域只能在展开梅塔领域后进行覆盖，梅菲斯特则是能直接使用梅菲斯特爪展开。黑暗扎基则是自带领域，且效果是3位巨人里面最强的。第三，彼此之间的关系，他们3个人的地位对应是黑暗扎基大于梅菲斯特大于浮士德。黑暗浮士德是沟吕木以黑暗力量制造出来的黑暗巨人，其行动指令完全听从于沟吕木的意志，其本身虽然能和异能兽共同战斗，但不能操控他们。黑暗梅菲斯特是黑暗扎基为了强化 Nexus 的光能量，使其成长为自己重生的载体而创造出来的黑暗巨人，势能者为沟吕木，其级别远在浮士德之上，具有直接操控异生兽的能力。而黑暗扎基则是3人中的领袖，是幕后筹划一切的元凶。黑暗浮士德、黑暗梅菲斯特都是他一手制造的。第四，浮士德实际上是尸体，虽然黑暗浮士德在 TV 里和准哥有过详细的互动，身为势能者的栗子也和主角孤门过着平淡日常的生活，但实际上真正的栗子在认识孤门的当晚就被沟吕木真野操纵诺斯菲尔杀死，随后沟吕木利用自己的黑暗力量创造了黑暗浮士德，与他融为一体。醒来后的栗子拥有了双重人格，在意识清醒的时候，他的记忆属于原本的自己，而无意识的时候，他是被沟吕木操纵的黑暗浮士德，一切行动自己完全没有记忆，是纯粹的战斗人偶。第五，浮士德不会回归。未来的奥特曼作品里，黑暗浮士德或许会以皮套的形象或者是回忆方式登场，但再也不会以人形体的形象出现在大荧幕上。根据日本媒体报道，在 TV 里饰演斋藤栗子的演员中丸子苑与疾病斗争5年后，于2022年7月11日离世，年仅38岁，至此世界再无浮士德。第六，光暗梅菲斯特，这是奥特曼作品里最为特殊的存在。作为夜袭队的队长，沟吕木真野曾经进入到Nexus 的遗迹内，然而后续在与异生兽的战斗里，他邂逅了扎基制造的黑暗梅菲斯特，并受到蛊惑与其合二为一，随后沦为了黑暗扎基的棋子。在被准哥击败后一度失去记忆的沟吕木，在回想起一切后，意识到自己只不过是黑暗扎基的一颗棋子。就在连因为身体原因不敌黑暗梅菲斯特2代的时候，哪怕失去了黑暗扎基给予的力量，沟吕木赎罪的决心最终被光认可选中，凭借自己的意志变身为梅菲斯特，以生命的代价协助连消灭了黑暗梅菲斯特2代。第七，梅菲斯特1、2代的强弱。在 TVD 32话，黑暗梅菲斯特2代对奈克斯蓝色青年形态展现出了全面压制的实力，表现比梅菲斯特1代似乎更强。但是真按照设定数据，三泽广之的梅菲斯特2代是明显不如1代的。梅菲斯特1代与沟吕木融合时间更长，无论是契合度还是战斗经验，梅菲斯特1代都是非常娴熟的。况且沟吕木本人的格斗能力就非常的强，加之 TVD 32话沟吕木获得了光的认可，本身融合了光明与黑暗的力量，加之信念的维新力，如果沟吕木在不受伤的情况下，黑暗梅菲斯特2代实力是不如1代的。第八，逆天数据。虽然 Nexus TV 里没有明确给出黑暗浮士德与梅菲斯特的数据，但按照战力表现，二者对标的分别是 Nexus 幼年形态和红色青年形态。而作为制造他们的幕后黑手黑暗扎基，他的数据就非常厉害了。由于拍摄中途修改了剧本设定，黑暗扎基成为了参考诺亚仿制的生物兵器，除去没有诺亚之意外，他的各项数值与诺亚完全一致，是奥特曼作品里面最顶级的反派。具体参数如下：飞行速度无法计测，腕力与握力分别来到了
22万吨和25万吨的夸张水平，跳跃力则是来到了万米。第9，黑暗扎基的最初企划。如今 Nexus TV 里黑暗扎基的设定为拥有了自我意识的生物兵器，目的是想要击败诺亚本体，自己取而代之，是 Nexus 宇宙里谋划一切的幕后黑手。但在最初的企划，黑暗扎基的真实设定是细条指变身为 Nexus 后被黑暗吞噬暴走诞生的形象，属于是黑化奥，并非是生物兵器。由于剧情的夭折，他才代替了黑暗路西法，成为了 TV 最终 BOSS。最初的废案里是细条指变身为黑暗扎基暴走后被石窟光焰夺走了能量，进化为黑暗路西法真身，是纯纯的工具人。第10，火花人偶本体。在银河奥特曼剧场里，黑暗扎基以火花人偶的形象再度实体化回归，虽然帅是帅了，但他也留下了一个非常大的争议，那就是这里的黑暗扎基到底是不是本人。在银河的设定里，火花人偶就是黑暗路基埃尔使用黑暗火花将奥特曼与怪兽停滞时间的产物，在使用黑暗火花激活火花人偶后，他们就会恢复原本的意识，因此所有的火花人偶都是他们的本人。但银河无论是 TV 还是作品都存在严重的战力设定 bug， 在火花人偶大战的场景里甚至出现了奈克斯特的模型，故小伙伴们不用刻意纠结战力问题。第11，梦之战。关于黑暗扎基一度有过非常多的谣传，比较出名的有诺亚的黑暗面杀死奥特之王，前者属于谣传的设定，后者据称是出自于舞台剧的情节。然而舞台剧的设定并不与奥特曼主宇宙挂钩，无法计入奥特曼正史。黑暗扎基与诺亚的互动，如今最好的参考资料是梦之战诺亚及生物兵器扎基觉醒了扭曲的自我意识后暴走，企图消灭诺亚，取而代之。来访者炸毁了自己的母星，企图消灭他，扎基却趁机逃离光之国，复活了怪兽牧场的怪兽。就在奥特兄弟陷入危险的时候，诺亚出现，以诺亚最终将其封印。第12，黑暗路西法。提起黑暗巨人，就不得不提到原案中的最强存在，3位黑暗巨人的真正领袖黑暗路西法。由于剧情的阉割，奥特曼史上的最强 BOSS 之一错失了与我们见面的机会。目前网络上流传最广的黑暗路西法设计图，为这两张他们分别出自2位不同的设计师，脖子周边有梅菲斯特浮士德的设计者为有泽安师，而奥特曼特征明显更多的设计者是丸山浩。在 Nexus TV 第25话，石窟光彦曾经短暂变化过，外貌接近有泽安师设计的黑暗路西法模样，这也是黑暗路西法在 Nexus 里的唯一登场记录。以上就是 Nexus TV 里面3位黑暗巨人的12件事了，你还知道哪些关于他们的设定呢？欢迎在评论区里交流讨论，我们明天再见，拜拜。